咱来三个祈祷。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你创造这个世界，当阮看见你所创造的一切，亲像阮拄仔所读诗篇第8篇大笔所写，阮看见你的手所做一切，愿一切荣光归于你。我要三角来对这个诗篇学习，阮做你的囝儿，伫这个世界，伫今仔日的世界，阮的责任甲阮的本分，求你对阮讲话，祈祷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诗篇第8篇吼，我足爱，我逐摆若去 Rocky Mountain 吼，看到迄个山，看到迄个湖吼。诗篇第8篇就伫我的头壳底，吼，伊讲上主啊，你的威严，你的创造吼，足水的。啊，搁一篇诗篇是诗篇19篇，啊，天在讲上帝荣光，迄款，我对诗篇第8篇吼，咱拢知影诗篇这本册吼，拢叫咱着爱学罗上帝。总是你去看诗篇对第1篇到第7篇吼，拢总无讲叫咱着爱学罗上帝。诗篇第1篇咱大家真熟，无行歹人的路，无坐武万的人的，迄落人有福气，在讲福气的代志。对第2篇到第7篇哦，你若登去看吼，拢是咧害惨对上帝咧求，拢人家苦毒安怎哦，写甲足可怜的啦。啊吼，伊伫遐拢伫求上帝该求，学了上帝的诗篇吼，第8篇是150篇的诗篇的头1篇，头前拢总无在讲学了上帝的代志，这是真有意思，这真有一首圣诗哦。对遮啊，过去到诗篇150篇，恁着学了耶和华，规篇拢在讲学了耶和华的代志，诗篇第8篇是头一个，但我爱来甲咱三角看这个诗篇哦。我诗篇第一好的方法就是吼，咱拄仔所读过的诗篇，不要紧，我拢摕创出来，我一节咱来说明吼。请你看迄个吼，头一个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及全地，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，吼。这句是大笔的学了上帝，伊的前提，上帝威严。啊，这句关于上帝威严吼，这毋是大笔家己讲的，大笔一定知影伊的祖先，互上帝对埃及带出来，过红海了，因过红海了，看到遐埃及的军队拢总死伫红海内底，因。大家学了上帝，中间有一句话吼，伫出来就第15章第11节，因讲上主啊，正神明倒一个会当甲你比，倒一个亲像你神圣威严，通行位受称赞，行奇事，你伸出正手，地就甲因吞灭，因就是这埃及的军队。因看到这时，因学了上帝，讲上帝的威严。我相信大笔伊一定知影因祖先伊所经过这个代志，伊用伊祖先学了上帝的话，伫遮讲上帝的威严。那第一站吼，上主，即马咱新约顶礼拜我有小可讲，新约的圣经吼，拢翻做上主，其实就是耶和华啦。这嗲伫遮，你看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两个主，其实是耶和华，阮的上帝。后壁这字主是阿罗奈，迄个希伯来文叫做阿罗奈，就是上帝的意思啦。耶和华，阮的上帝，迄个意思啦。啊，你的威严。但第2节吼，你看第2节的头一句，对囡仔甲婴仔的喙唱出来，老实讲。
这部分哦，应该会夹去第一节，敢毋是？伊讲上主，你的威严遍及全地，啊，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。啊，对囡仔较婴仔的喙唱出来，应该是迄个应该伫顶头才对嘛吼。我毋知影大笔，我捌讲过吼，圣经分章分节吼，是到这14世纪的人做的代志。大笔写这首诗吼，拢总无分章节，伊就是安直落去。这是后来的人分的，因是安怎安尼分？实在讲，有时啊，你真侪圣经真侪所在章节分了真歹，这是中间的一个。伊若讲头一节，啊第二节开始讲，这个声对囡仔的喙唱出来，安尼那真顺，敢毋是？啊，是安怎对囡仔的喙唱出来？囡仔学了上帝吼，耶稣讲叫咱就亲像囡仔，才会当入上帝国。囡仔的喙唱出来。你若饲过囡仔啊孙啊，有时啊因会讲迄个话吼，你根本就啊你是去倒学着即句，你要互囡仔 surprise 哦，你哪会晓安尼讲吼？阮囝吼，无啥会晓讲台湾话。有一日我伫煮物件，我讲你咧创啥？我咧煮青草啦。我你会晓讲青草哦？那迄吼真趣味咧，对囡仔的喙唱出来。什么意思？真侪注解圣经的学者拢讲哦，这是哦代表要讲上帝吼，常常用细的物件，迄个拍到迄个较对细拍到大的。代表来讲即句话吼，老实讲，这伊家己的经验就有啊。伊开始过哩啊，迄比较大呢。伊上帝互上帝帮咱，伊做这个代志。啊，伊普通，伊对一个孤样的囡仔变做王，伊感觉上帝哦，实在是，我实在是，敢若咧，这要是台湾的看牛囡仔做总统，迄个程度个，对伊来讲，这是无可能的代志。上帝好安尼，我相信伊咧讲伊家己的经验。搁一个是吼，搁一个是看摩西，摩西拄开始的时，法老要甲抬，伊的老母甲放伫哪底摕去插。看耶稣咧，耶稣出世伫马槽，上帝用囡仔、用婴仔、用足软弱的囡仔甲婴仔完成伊的大代志。所以保罗伫哥林多前书第1章第27节吼，伊伫讲上帝做代志的方法。伊讲哦，上帝故意用世间看作戆的代志，来互巧的人见笑；上帝用世间看作弱的代志，来互强的人见笑。当然，大笔唔知影保罗会写这句话。毋过我伫遮因保罗所讲的是，保罗嘛有安尼感觉，有影上帝拢做这个代志。但搁落去吼，我要讲，咱今仔日有读圣经马太第12章啊，第12节到17节，遐会告诉耶稣入圣城了后，啊，伊去圣殿甲人车倒，伊啊甲遐人赶出去，了后有人摆骹有青霉，伊甲医好。啊，一群囡仔伫遐笑对大笔的雨的雨伞啊，伊遐对着足受气的，来讲你看遐只囡仔我要吵死，吼！啊，你有听因咧创啥无？耶稣讲有啊，耶稣因拄啊迄个第二节迄圣经讲，伊对囡仔的喙要唱出来。啊，迄个唱出来咧，唱出来是要伊过落去，代表讲你去做要塞，封闭敌人，要消灭对敌消毒完修。代表安怎写安尼我毋知，总是耶稣有引用这节圣经去对付伊遐的对敌。所以我拄仔讲吼，第二节
第1节甲第2节，我拄仔讲分圣经的人分了无好势吼。总是我有遐想倒转来，假使即个人，当然伊咧分章节的时，伊圣经一定真实的人，伊可能将迄个囡仔的喙唱出来，即个甲即两个即个斗做伙，咱看起来真袂顺，毋过伊可能知影耶稣有用即节圣经节，真正做封闭伊的对敌，消灭伊的对敌的一节圣经，这是真有意思的代志啦。这我无，这是我伫准备的时吼，我甲恁讲，我头壳拢会黑白想，我真正家己想出来，有可能是安尼啦。因即个分圣经章节，即个人伊知影马太福音段12章，咱今仔日所读迄个故事，所以伊将对囡仔婴仔喙唱出来即句，来甲第迄个。甲即个完全无关系啊！两句话斗做伙，为什么？因为耶稣捌安尼做，这是真趣味的所在。啊，我承认这是我后白想的吼。过去第3节，伊大笔讲这个话吼，你甲想讲大笔是一个故样的囡仔，伊伫旷野吼。伊毋知偌济暗吼，倒伫迄个旷野的草埔的顶头看天顶。因迄个时阵也无电火，逐项拢无，若有敢若是月光尔，迄拢无光害呢。你要去野外伫露营的时，边仔拢无电火，看迄星吼，规个天啊咧光呀呀。代表看到迄个是伊看到上帝所创造的，代表还有一个机会，代表伫走互所罗族的时候，啊，伫逃命的时，偌济时间，偌济摆，伊是住伫山洞的内底，伫遐嘛是无代志看天，伊看迄个星吼，看上帝所创造的，伊讲看到你亲手创造的天。英语的圣经吼，迄个亲手吼是讲上帝 fingers， 上帝的手指头啊。我感觉上帝的手指头啊，迄翻译敢若加，是安怎歹翻做手指头啊？吼，咁拢用亲手，是上帝指头啊做出来。伊要创有啦，伫创世纪，上帝讲就有光，就有光，就有光。伊用伊的话讲，这有影。毋过，代笔底下写的是讲上帝亲手所做的，是伊用伊的指头啊做，像咱咧玉图啊共款，上帝用伊的指头啊做出来。你所安排月亮星辰，巴克利的翻译敢若讲你所创造的月甲星安尼啦。英国人吼，伊袂晓，你即马这台湾人翻的圣经，真有台湾味嘛吼。你安排月亮甲星辰，这足有台湾味。啊，过落去吼，伊问一句话：啊，人算什么？你遐尼关心？世间人算什么？你遐尼照顾？伊想到上帝一摆一摆带伊脱离危险，上帝一摆一摆啊，佫互伊，你会想讲扫罗王要杀伊吼？迄是就像你迄政治犯，政府要甲掠全国的警察拢伫找伊吼，伊走啊无路，上帝一摆一摆甲伊保，伊看到上帝所创造的，伊家己的造物，伊想想人是啥？啊，你遐尼关心，啊，人世间人是你遐尼照顾，啊，伊代表是简讲就讲，连我你也甲我照顾，你捌安尼感觉无？上帝恩典，连我也互我。代表伫遮讲一句，所有的注解内底吼，讲到天的时吼，啊，讲到人算什么吼，拢会去讲到像我顶礼拜所咧讲的，顶礼拜讲咱的宇宙是偌尼大，几个光年拄几个光年安尼讲到，我顶礼拜才讲的，拢有讲下啦。啊，讲到人咧，
人的创造吼，真趣味哦！人的创造吼，有足侪吼，拢讲咱的身躯的内面的器官吼，上帝所创造，逐个人拢共款，敢若咱规身躯的细胞吼，毋知几百万粒，不时伫遐换，吼，啊，搁咱身躯流汗的汗腺，迄嘛毋知讲几百万公里，我毋知啦，我有读啦，啊，读也袂记的啦。哦，上帝创造足奇妙，我敢若会记吼，我读到一个讲，你的心脏跳几下？1分钟差不多75下啦，1分钟跳75下，一年跳几下？你知影无？4000万下。例如啊，我80岁啊呢，我一粒跳几下？恁去算看卖，天文数字呢？上帝创造的才有遐用呢。哪有迄个什么物件会当跳到80年，一年跳4000万个呢？上帝创造遮尔奇妙。啊，我搁要读到一个医生写讲，伊相信上帝，伊讲上帝是足聪明的上帝。伊讲敢若对咱的大头拇吼，手的大头拇甲骹的大头拇，伊就讲上帝真正设计甲足好的。你要做，你等煮菜吼，你大头拇莫用，你试看嘛，你有法度，看你有法度无？你绝对无法度做。啊，过来咧，咱的骹的大头拇吼，迄个医生讲哦，你要压去头前的时候，你规身躯的重量拢伫迄个大头拇，你知影无？你若无迄支大头拇的时，你无法度通压头前。这有影咧，咱普通时也毋捌得注意哦。这叫做自然就安尼哦，哪有迄落代志？所以代表伫遮问讲，人是啥？你才关心伊？问这个问题吼，毋是干那代表啊点？人是啥物吼？要个另一个另外一个问，一个迄个人叫做约伯，约伯伫受苦，恁知影嘛吼？代表讲上帝，你人是啥？我是啥？你才关心我？约伯所讲的吼，我读互恁听。伫约伯记第7章第17节到21节，约伯甲上帝讲吼，讲人算什么？你遐尼看重，遐尼照顾伊，你逐早去监察伊，逐日试验伊，你到底你伫时才要越走无看我，点仔久莫插我。互我吞烂一个，监察人的主啊！我若有罪，是该着你什么？你是安怎用我做红心蛇？红心就是迄人咧写字迄个心吼，迄个拔做迄个剑拔啦吼。是安怎看我做你的当担？你是安怎？你是安怎毋赦免我的过失，毋拄起我的罪过？当我得要归土啦，你要找我嘛找无。因为约伯吼，伊感觉吼，上帝啊，你是安怎拢找我的麻烦啦？我读这时，我去想到啥呢？我想到我的老师哦，平面教师最近才过身吼，伊互人放出来了吼，24点钟久吼，有人伫甲对呢。去到倒遐人拢伫甲对，迄嘛是照顾，迄嘛是关心呢。约伯差不多是甲上帝讲：拜托诶，你莫看我啦，留一个空间，互我吞烂一个，互我你关心我挡袂牢咧。因为人算什么？你遐尼关心，这句话吼，对大笔的嘴讲出来。甲对一个受苦约伯的嘴，意思拢无共款呢，意思拢无共款。因为咱拄着艰苦的时，咱有时啊嘛会安尼甲上帝讲。我今仔日无要讲，我无要讲约伯的代志。约伯真正真同情伊，我知影伊的心情，总是代笔伫遮以身阿乐称赞上帝，上帝的奇妙，甲我这个人。你是安怎才关心我？过去伫第5节，伫
伫第5节，人是啥物？伊家己因的啦。上帝，你创造我这个人，你互伊，迄是人的意思。你互人比天使小可较低，你使阳光尊贵做花冠家己治。上帝虽望人无算作是啥物？上帝创造你，创造我，比天使较低。伫咱新约的圣经下骹有一个注解，讲即节吼比天使较低，会当写原来会当翻做讲比你家己较低，比上帝较低啦。毋是干那天使尔，比上帝较低。咱是伫上帝甲动物的中间啦。上帝创造咱安尼，毋那安尼伊听咱阳光尊贵做花冠，甲咱治。这是上帝恩典。过去吼，伊讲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，你互伊有权支配一切。伫创世纪第2章第19节到20节，亚当上帝将所有伊创造的动物，拢带来到亚当的面头前，互伊号名。号名是对犹太人的传统，老爸号囝的名是老爸的主权。我有时啊看到真侪咱台湾人哦，查某会甲号做蒙腰啊、蒙翅啊，即款的吼，因老爸甲号迄个名吼，因家己毋敢随便改呢，哦，查甫的嘛号甲真奇怪的名嘛，就是老爸有迄个主权号名。当上帝带这个动物来互阿当号名的时，伊甲阿当讲：你爱管理这万物。人虽望真小可，上帝交代咱管理这个地球，交代咱管理这个地球，这是上帝交代咱，上帝互咱都爱做环保的命令呢。地球敢若这点定，咱爱照顾这粒地球。总是咱看今仔日人类对这粒地球，我吼用的时候，常常爱看一寡短短的影片。我上爱看啥呢？你毋知捌看着无？有迄个吼海龟哦，去落着迄个塑胶袋啊，哦。有迄个呛水的人落去吼，有时啊是迄个去迄个塑胶的锁啊甜着，因无法度通家己摕起来，敢若人有法度家己摕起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咱有大头虎，你知影无？咱有针头啊，你知影无？咱有法度摕起来，遐动物拢无法度，一定都要人去甲伊创。遐人藏落水底。看到迄大尾海翁，互锁啊绑条的，用迄机啊，有哪去记，有哪去记。迄翕的是安尼翕，毋过海翁有伫受呢。我想遐个人，迄嘛是真危险。伊若活倒转来，伊也毋知你伫甲创啥啦。因差不多是冒生命的危险，伫帮衬遐动物。顶礼拜我看到一只海龟吼，大概是迄个水冲着吼，海水冲着，冰倒壳伫个沙的顶头，冰袂起来，较冰都冰袂起来。好佳哉有一群人对遐过，看到伊吼，规阵将迄只海龟甲变过，伊才佫入去。咱有手呢，上帝叫咱管理这个宇宙吼，伊有互咱器具，这就是器具啦。动物拢无，动物拢无，这会真听动物的人，听上帝的命令，听上帝所创造的物件，这动物真好啦。总是咧反面来想吼，遐塑胶袋啊对对来，遐粪扫、遐扫啊对对来，迄拢咱做的呢。遐鱼啊要去对着塑胶袋啊？拢是咱共等落去内底呢。你甲看，上帝交代咱
就爱顾创造物。有啦，有人安尼做，总是嘛有人在破坏呢。这是真可笑的代志。我想，咱做基督徒，咱在想这个代志的时，咱爱特别注意咱家己，唔通想讲啊，这小可代志，这小可笨手，无啥物。因为遐个所有或者的海内的鱼，也是我嘛看到有人吼，迄个鹿啊去钓伫迄个因咧铁线网啊吼，啊规个有个头壳撑过，也是骹钓伫遐，伫遐动动海袂使。迄古来的人来有哪加有哪甲拖出来，遐个人做真好的工位啊，总是迄篱笆上有的，咱有的嘛。这是互咱真好当反省的所在，敢毋是？上帝创造。最后，咱今仔日有读这个希伯来书，希伯来书这个我有哪有创 PowerPoint 出来，因为我感觉安尼较好说明啦。希伯来书第2章第5节到第10节，伊讲吼，上帝无将咱所讲这个将来的世界交予天使管理，代表讲上帝将这个世界交予咱管理，无交予天使哦，伊无交予天使管理，伊创造咱比天使较低，总是伊将世界交代咱。毋过，圣经一个所在做前讲，人算什么？你遐尼关心；世间人算什么？你遐尼照顾。你互伊比天使小可较低，你使阳光尊贵做花冠，家己治。这拄啊是诗篇第8篇的第40到第6节，咱拄啊看的，敢毋是？这个希伯来作者将这个来比评耶稣啦。过落去你会看到，伊讲耶稣为着咱，保罗所讲的，耶稣本来是甲上帝平，为着咱正做人的样式。耶稣家己自愿降低，比天使搁较低，做人来徛起伫咱中间。过去第8节到第10节，伊讲耶稣，上帝互耶稣落来世间，互万物拢降服伫伊的骹下。上帝原来意思爱耶稣来，是要互万物拢降服伫伊的骹下。上帝既然互万物拢降服伫伊的骹下，就无一项无降服伊，应该是安尼啦。总是第8节，你讲，毋过到现在，犹原看见万物，咱未看见万物拢有降服伊，这是现实嘛？敢毋是？咱的世界，我拄仔讲的，有人真疼动物，有人黑白等物件，互遐动物安尼拄着困难。这个希伯来作者，上帝安尼做。上帝的意思是要互耶稣伫这个世间做王，总是世间人无接纳伊，该掠去钉死去。第9节，你讲咱看见迄位比天使小可较低耶稣，已经经过死的痛苦，得到阳光尊贵的花冠。上帝互伊国活嘛？上帝互伊国活。彼得讲，因为伊顺服上帝到死，伊欢喜谦卑做世间人，上帝高升伊，互万民所有的骹头拢跪拜伊，所有的嘴拢承认伊是主。这保罗写的，安尼依靠上帝恩典，通为着正人死。第10节，迄位创造佮医治万有的上帝，为着要带真济囝儿进入阳光，才着互
拯救的开拓者耶稣，经过苦难，成做完全。我想我毋免解说，这恁大家拢听有啦。上帝就是这么有疼咱，上帝创造这个世间这么奇妙，互咱住伫遮。毋若安尼，伊阁互伊的囝来世间，为着咱，伊互伊的囝受苦，是要互阁较侪人会当通过伊的囝，成做伊的囝子。这是上帝的疼。当然，这首诗篇第8篇上尾仔节，咱拄啊诗篇交托的是咱大家做伙读的。咱活伫12家这边的人，我今仔日讲真侪代志，大笔无可能知，亲像耶稣用迄句去甲遐法律发伊的对立，将伊的对立压落来，这个代志大笔无可能知，伊嘛无可能知影讲保罗会写迄个物件，伊无可能知，伊搁较毋知影伊的。子孙的中间有一个拿撒勒人耶稣，成做弥赛亚，为着人定死第4个，就希伯来书所写的，上帝伫伊的子孙的中间，一个子孙完成这么大的事工，代表无可能知，咱拢知呢，咱拢知，咱活伫12家这边，咱拢知，咱比大笔更较有理由。应该更较大声学了上帝，讲上主，阮的王，阮的主啊！你的威严普及全地。今仔日吼，咱确定要唱一首圣诗吼。我伫台湾人的诗，伫台湾人的我相信这首诗恁拢捌听到。Billy Graham 的报道会拢总用这首诗 ，How great thou art， 你真伟大。我今仔日要唱这首诗，因为我毋捌伫台湾的时，我毋捌听，去逐间教会无人捌唱，所以吼话有小可较歹，去落确定咱会当看到迄个话哦。我先读迄个话，互恁听3节。啊，恁听这个话的时候，确定要吟的是恁喙齿较好转啦吼。啊，搁一项想迄个话，到今仔日咱所读，咱所三甲看这篇诗篇，这首诗所写的。第一节，我主上帝，我哪想就哪戆领，你的手所做一切工程，看见星辰，搁听见雷的响声，宇宙充满你奇妙的工程。第二节，真好了解，上帝无惜伊圣子，找来世间替人类献性命，伫十架顶甘愿替赎咱罪过，流血惨死，互我通得永活。第三节，主要过来，扫角的声得大陈，接我转去天家，快乐无限。我要虔诚谦卑跪落来敬拜，保养上帝，我主，你真伟大。啊，好3节的好是，我心出声，学了上帝圣名，你真伟大。咱来三角金这首诗，学了上帝。